みなさん、こんな子や。今日は私、京都に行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然后因为昨天的超市真的太便宜了，所以第一次买太少，我觉得有点不甘心，所以我又跑去在关门前，十点关门前跑去二刷了超市。真的好扯，一大瓶牛奶，不只是牛奶，只要在超市能够看到的价格，跟生活基本用品的价格都很低。在日本贵的是你的交通费，跟你在外面没有自己煮的时候吃饭的价格比较贵。然后牛奶不要像我一样灌太多啊，但是灌太多也不错，因为我昨天先拉了一次，昨天晚上在睡前喝了半罐牛奶，今天早上一起床马上就有便意，然后拉的时候吓一跳，原来昨天拉的都是假的，这个喝完牛奶之后拉的才是真货，把我这五天下来的肚子全部清空，清得非常干净。好，那现在东摸西摸也拖到了九点，我七点半起床，那一样一个半小时收拾完。奇怪，为什么我住背包客栈时间也一样？因为太舒服了，所以你会东摸西摸，东看西看，研究一下这样子，所以又拖了一个半小时。今天要前往琵琶湖跟京都，那我在前往琵琶湖之前呢，我打算吹一点速度，到琵琶湖之后再稍微放慢，从滋贺往下，最后会到京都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想看一下福建稻荷大社，那也是稻荷恋之歌的动画的取材地点，主题曲我现在就先不唱啦，到时候我到那边我再唱。准备出发，早上可能会有一个100公尺的小坡跨过去之后，接下来就是琵琶湖啦。那我们就第六天出发咯，前往京都， Go Go。昨天的那个旅馆暖气开超强超热，结果现在一出来4°C，因为太阳很大啦，身体很暖，但是眼睛一直狂流眼泪。好啦，现在早上接近10点，原本想说先骑一段路，然后再去找超市吃的，结果没想到这边就有一家24小时的，所以就在这边吃个早餐，吃了一个由3种鸡蛋也算一种所组成的一个便当，420。经过了昨天的洗礼之后，我觉得有点稍贵了，但是不管怎么算都很便宜啊，现在日币换算台币几乎就是除以4到5了，所以刚那个便当大概80-90块而已。来到中部地区之后就觉得变得好轻松，稍微人情味变多了，不像在东京一样哦，每一个事情都毕恭毕敬，然后大家都很有礼貌，这样反而过得不自在。那到了名古屋就很像那一种菜市场的阿嬷啊阿桑啊，你不会结账，你不会弄哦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我教你，告诉你，然后就很有亲切感。东京的话就好像是那一种业务销售员一样，请你按这个按钮哦，好，那这样子按下 OK 就可以咯，好，谢谢您的光临。中部地区这边比较活泼啊，在这种氛围下我也比较敢说日文，比较敢念。今天会是一个爆热的天气，一片云都没有，所以其实外套我都想脱下来了，混也混够了，几乎可以说是从早上10点才开始出发，那接下来就准备赶路咯，加油 Go Go。好啦，现在在前往爬坡段的起点 Sakigahara 的路上，前面看到那个白头有雪的高山，就是等一下我们要跨过去的。等一下别怕啊，我们柿子挑软的吃，旁边两旁都是高山，那我们就从中间只有等高线200不到的安部穿过去就好了。今天就是要穿过两个这一种很小的小安部，不用跟旁边的大山硬碰硬。因为你骑在干道上，所以那些从住宅区路口出来的车，它就算在大老远，你可能还要个10-20秒才会通过那个路口，完全没有车，但是它也一定会让你。那你为了不要让它等太久，你就会开始间歇加速，很累啊。但是如果10-20秒的话，
我是反而比较希望你先过，在爬坡段这样子好几组间歇坐下来，现在有点气喘吁吁了。台湾是肯定没有这种奢侈的烦恼啊，但是在台湾你可以学习到很多防卫驾驶的知识跟实际应用。接在 Sekigahara 的几乎算是坡顶了，那想说在下坡前吃个小东西。之前在台湾骑五岭的时候没有爬到1500公尺，不行，不能补给，平地没有骑3个小时，爬坡没有骑1.5个小时、绝对不能吃东西。有些到了日本之后区区爬个200，我就停下来吃个2次，把这个马鞍带关起来的时候顺手再拿一个出来所以有点混啊。现在时间11:30了，那美景当前，不停下来驻足享受欣赏更待何时。那你说这边是什么风景名胜，会有什么美景吗？其实什么都不是，就是很单纯非常干净的针叶林，然后一路上没有什么垃圾啊，花花绿绿的，这样子就够了吧。旁边有很多货车停在路肩上面，这里应该算是货车的一个休息站吧。卖吃的好像比较少，感觉就是国道上面货车的一个过夜的休息站。先离开这一个山谷的区域吧，先撑到米原，在那边的 Super 再来买一些好料的。现在脱离国道，准备进到米原市区找吃的。刚刚的国道真的是车子很多啊！日本开车的人虽然很有礼貌，但是他们不太有这个机会在路上遇到脚踏车，总是要有一个机会去超过。超过的时候，虽然他们会给我一定的距离，但是风压还是很强啊！尤其是像现在这个大包小包的，有时候都抖抖的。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相机有时候拿一拿突然就放下来，因为我要两只手抓紧，好好的专心控车。小路还是要稍微绕一下，超市不会这么刚好就在干道上，几率比较低。吃完了午餐，东西是真的比较便宜，但是最后买下来其实也没有便宜多少。为什么？其实就跟起床时间是一样的，因为超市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就会买比较多，吃比较多。我觉得我前几天是有变瘦的，希望可以回台湾前可以少胖5公斤就好了。当然等到晚上5-6点过后，贴了减20%、减50%的标之后，那个就会变得超级划算，会吃到想吐的。当然选择也没那么多，不得不说日本生活用品自己煮，或者说那种盒装便当都很便宜。像豆芽菜的话，1包25块，1包乌龙面25块，然后再随便买个肉回去，200不到台币就可以解决三餐，甚至省一点的人100台币也可以吃得很均衡。接下来大概再骑个10分钟不到，就可以到琵琶湖岸了。今天就是要沿着这个琵琶湖岸，特别会绕过琵琶湖大桥，穿过去之后再往南到京都。那不要小看琵琶湖，琵琶湖跟其他湖不一样啊，它是真的有大道，绕完一圈完整的，好像是230还160吧，忘了。但是它的那个规模，跟什么日月潭啊，或者说之前骑过的富士五湖走一下就结束了不一样，它是真的要花时间走的，至少50公里，我才绕1/4而已，节奏也越来越放缓了。吃饭就好好休息嘛，不要像在台湾一样，我抓了一个饭团，然后在车上边吃边怎么样，然后垃圾塞车钱包，这样子不舒服，所以出发咯。今天行程也是比较短啊，因为住朋友家，6点前到就好了， Go Go。离开国道真的清爽多啦，拿相机出来拍也不会胆战心惊的。到最后的最后一刻才看到了这个湖面的这条线，哇，
我先说啊，这是琵琶湖，它是在陆地里面，不是海洋啊。好啦，没有时间让我陶醉沉醉太久，现在才刚到琵琶湖的入口，一公里都还没骑耶，我要伴随着这个风景骑五十几公里啊。那这次也是专门特地没有走最近的路，而是走琵琶湖大桥，脚踏车是免费的，可以从这一个一望无际的琵琶湖中最狭窄的地方，然后那边有个大桥可以穿过去，这样子我就可以不用只是在边边看看，我还可以直接深入在其中啊。虽然接下来几天后的岛波海盗也会有相似的体验，但这是湖，岛波海盗那是奈湖内海，那两个是不一样的概念。刚还看到老人在这边打槌球，然后还有很多民众在这边钓鱼，到现在我都没有看到琵琶湖这三个字出现在路上，可能日常生活中充斥着这样的景色对他们来讲都麻痹了吧，这根本不算什么，只是个琵琶湖而已。不行，如果一直走在右侧的自行车道，太漂亮了，速度根本起不来，稍微隔着一条马路欣赏就好，稍微赶一下进度。现在来到了晋江八番，这边就有点小技巧了，这边有两座山，晋江八番刚好就是从这两座山之间穿梭，它有比较远但是可以躲开爬坡的路，所以现在先观察一下这个坡到底有多少，绕路划不划算，这样子应该是一小一大，小的那个可以走，大的那个大概100多公尺吧，爬过去就有点不划算了。对哦，晋江牛就是这里耶，看到在卖晋江牛的农特产便当，还没有饿到这种程度啦，加上时间是中午，还算比较热，热量消耗不多，这一两天我是吃果冻吃上瘾了，因为果冻换算成台币才25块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果肉它几乎就是等同新鲜水果，吃起来完全没有差别。我是觉得要穿过这两座山之间的安步，多多少少会爬一点坡啦，不知道实际上要爬多少就对了。结果超平的，有点不太可思议，因为你看旁边的山，旁边的丘陵可能也有个300-400公尺吧，结果刚好就这样子在蜿蜒之间找到了一条完全是平的，没有上升没有下降的路，我以为会是像台湾台山线那样的起起伏伏。这边就是我说的两座小山之间，一眼就看到顶了啊，非常的短，只是我觉得好像有点陡，慢慢骑5分钟上得去啊。我连电源键都来不及按就爬上去了，还好没有绕掉，这个绝对是骑了才划算。
终于看得到对岸啊，这应该也是可以勉强永渡的距离了。那等一下我们就走走看琵琶湖大桥，自行车跟走路人印象没错的话是免费的，过去之后就到京都咯，那就往大桥进发啦。日本是不是不喜欢把观光景点写在路牌上？路牌上都只有行政区的划分，然后还有一些河川的名字、桥梁的名字，像琵琶湖这三个字，我全部都是在 Google 上面看到的，现实的视野里面完全没有出现过啊。会了，我以为想说步行者横断禁止，我把那个横断想成是横断整个琵琶湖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奇怪，怎么不能骑了？他的意思应该是说不能横跨整个车道啊。刚刚那个坡，再加上前面那个坡的陡度，正常人都骑不上去吧？还好刚刚有两个当地人。不然我可能就在那边卡住，不知道如何是好，不敢过啊。当地人不会想着天天来这边散步运动吗？怎么过了这么久，就刚那两台车而已。今天希望赶在日落前赶到福建道和大社，也就是动画《狐仙恋爱入门》的拍摄地点，还有27公里，赶快骑一骑，不要点车啦。靠近京都的这一侧，很明显路看起来就比较杂乱一些了。当然啦，跟台湾比起来都算小 case。骑脚踏车的标线跟东京不太一样。东京都是一个蓝色箭头，这边除了这个蓝色箭头以外，旁边还有一条蓝色的线，还会有个圆圈，里面写的字写说 Jogusha Course 上级者的路线，那我当然是走这一条上级者的路线啊。日本的人行道真的不是那么好走啊，它每隔几公尺就会有一个上上下下的窟窿，能走车道还是走车道，有时候要犹豫查地图右转的时候再上去自行车道过一下马路，这样子就好了。这一次我靠我手动导航啊，修正了一下 Google 的路线，直接一条大路走到底，再转个弯就好了。奇怪的是，为什么超商超市全部都在对侧？我这个尿憋得有点久，快忍不住了。现在眼前可以看到两座山，等一下我们就是要跨过这两座山之间到京都，爬山要多少就不知道了，现在完完全全被挡住。5:50了，还有大概20公里左右，再加我逛神社的时间，我今天也想早点到早点睡觉啊。一样啊，不知道怎么右转，刚也不敢直接切到右边的车道，找个地方过斑马线再回转回来吧。现在要上后面的那一座天桥，这样应该就可以回转了。这个天桥是要坐电梯上去的，希望够大，不然要把脚踏车搬上那一层楼高的阶梯有困难。转个弯，再找到另外一台电梯，拜托。
座山之间果然有爬，但现在看起来爬的都很温柔吧。京都骑车的人有特殊的赶路方式，现在就来试试看。起迈，起迈。人还是没办法战胜大自然啊，像大京跟京都这两个这么重要的城市，车流量这么多，好几条主要干道连接在一起，可是自然地形就摆在那边嘛，所以路只能做得这么小，火车车子全部塞在这个小小的廊道里面。看起来是爬完了，转个弯看看吧。有了有了有了，接下来下坡就是一路到福建道和大社，还有一小段平地，但今天的作业基本上今天就做完了，可惜的是没赶到日落，看看晚上点灯会不会更漂亮咯。 Go go。 市民大大社全然ちゃうよここ。あ、そうですか。あ、わかります。はい、すいません。もっと向こうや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看来这一次 Google 的拐弯是对的，但是上一个就骗我了。哇，我到日本现在六天，有五天的天气都是大晴天、大太阳，晚上抬头完全没有遮拦，可以看到星星的。神圣的地方，我就小小声讲话。这个神社很大，我觉得要花两三个小时时间好好逛。就是它不是什么只有千本鸟居，或者说只有一个门面这样子而已，它走进去是真的有很完整的东西可以体验的。那我今天就先走完这个短短的千本鸟居之后，就先去我朋友家啦。肚子也很饿啦，赶快吃饭。好，那今天也去完了琵琶湖跟福建道和大社。当然，因为这两个地方都很大，福建道和大社是可以两个小时左右逛完的。只是今天没什么时间啦，所以就稍微走马看花一下，拍一点点就好。那琵琶湖都要绕完一圈，这个是从台北到台中的距离，稍微意识一下，沾点边。反正平常正常的风景也都很漂亮。今天里程大概125公里，现在时间也下午7:30。今天8点左右大概就可以抵达住宿点，之后可能也又是摸两个小时，可能10点、11点才能睡吧。就不知道为什么骑长骑短都是差不多的时间，可能骑短没压力的时候就混得比较多吧。那我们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来到京都之后，觉得车子变得比较没有那么严谨了，还有点随性，这样是可以过的吗？因为它那个栏杆是没有下来啦，但我不太敢。哦，是前面的，怪不得。换这边了。哦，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哈哈，一看就知道我是个外地人乡巴佬，连这都不懂。